你觉得海涛还有救吗？好吧，你懂没？化妆，那个，然后和台语我没可学生。我参与，我就叫什么？唱歌。四位女生，对不对？我们再一次请出我们廖杰明，还有李思雨。教女生怎么样拍婚纱照吧，对，好不好？我们因为每次都有可能要面对。对对，首先我们要先考虑。只有几条线的。对呀，好了。